台南市领先全国完成电力系统改善工程采购，由军长学校、综合国小统筹发包，包含文园国小、瑞丰国小、南华国小、南华国中、北寮国小、西埔国小等，连接市区甲偏远地区的学校，拢会当如期改善电力系统，并增设冷气，实在是无简单。台南市率全国之先，来在电力改善工程的计划中间拔得头筹。第一个已经完成签约，而且已经要开工来进行电力改善工程。那电力改善工程做好了，办冷气才可能下来。所以说这个部分电力改善工程是最需要的、最先的。那当然谢谢中央苏院长还有所有的长官，他们能够拨出经费，台南市总共拿到30亿的经费来做电力改善。那么我们也会不辱使命，很快的时间内把它做好，让我们的同学有冷气可用。除了省电，嘛要正电。综合国小主动创新规划，推动太阳能供电打击练习场。该球场不但会当满足学生练球的需求，也节省了人民的纳税钱，并创造友善日能减碳校园环境。我们崇学国小是素有盛名的棒球劲旅，然后他们的一个练球，常常有时候球会打到附近影响到附近的住户。那盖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打击跟投手的投球练习场，能够让这个我们同学的练习更有效率，也避免影响到周边住户的生活。我们夏天跟下雨天就不用担心，小朋友可以在这边练习，尤其是这个是棒球这个部分他们可以在这边不受气候的影响。那另外我们产生的电可以那个替这个我们这个能源的部分可以节能。这座棒球打气场结合了太阳能发电。不但会当减少学校电费支出，让学生有一个会当克服气候因素的练球场地，嘛培养提升囡仔的运动风气，为一生的健康打下好基础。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。